然后这是一支全新的，一枪都没开，我刚拿出来灌过瓦斯的，来灌了12公斤，我来测试一下哦，新的飞机，打看看。 都没动，全部都没动。105，好，104，好，这2枪，我们换飞机看看。来，看一下。看一下，有一个哦，这个气量我看一下，这原厂的，比对一下气量，好多一点点而已，可以调，我们把它调大一点。 我调的时候调好了，我们稍微测一下有没有卡住。好，没有哦。来上点油，我简单快速的装，直接测一下啊。这个螺丝包。 靠腰嘞，紧张嘞，拉一下，这么简单的事情都搞那么久。怎么回事？